感谢主，我们都要常常的、天天的经历我们的神，阿们吗？好，如果你要更多的了解、认识今天在敬拜的团队，那么你就可以上网去查天泉喜乐复兴教会。那么我们这个分堂已经一段时间，水源和新华他们很努力的经营和带领。目前搬了新的家，希望我们很快的可以在那边有一个简单的但是却隆重的感恩礼拜。同意的请你说，阿门。认识耶稣真的很有盼望，对吗？好，感谢神，我们今天有3个人要受洗，对不对？好，请你把你的盼望带给他们，好不好？来，哪3个人要受洗，请你暂时来起立一下，来快闪3秒钟，祝福他们。那我要今天这个要在神的面前再次跟你来分享。我想你要经历到圣灵在你生命当中的工作，阿们吗？好，我们一起要来看到，请你翻开你手上的圣经。好。请跟我来读一段圣经，《使徒行传》第1章第4节，我们来看到圣经。如果你圣经还没有翻的，就请你看投影片。我们一起来读这段圣经，预备起。耶稣和他们聚集的时候，嘱咐他们说：不要离开耶路撒冷，要等候父所应许的，就是你们听见我说过的。好，我们一起来看到这段圣经哦。我想，这个《使徒行传》第1章第4节，这是耶稣嘱咐所有的人，告诉他们说：你们都要等候圣灵。我们今天要分享的一个主题是与圣灵同行。我们从第一次依靠圣灵，到上个礼拜我们再分享到依靠圣灵，并且要怎么样领受圣灵，到今天我要求神祝福你与圣灵同行。阿们。你跟你旁边人说要与圣灵同行。好，与圣灵同行到底有多重要呢？你要知道一件事，因为耶稣曾经鼓励所有的人，要求所有的人，告诉这些门徒说：你们都要怎么样等候？等候什么？圣灵，就是你们听见我说过的。所以呢，接下来耶稣要求他们的时候，耶稣做了这件事情。他们有没有等候圣灵？有。被要求的这些人，再次提醒你，这一些人是曾经为人祷告、医病、赶鬼，甚至祝福他们，让他们的生命得到更新的人。也就是说，这一群人是有能力的一群人，阿们吗？这一群有能力的人，既然被耶稣要求要依靠圣灵，既然被耶稣要求要等候圣灵，请问你和我有没有比这些人更厉害？有没有更厉害？基本上没有。这些人的生命是一个更丰盛的生命，可是他们都要依靠圣灵。你和我要不要依靠圣灵？哎，你跟你旁边人讲，这实在太重要了。求神祝福你。接下来，这些人就在神的恩典里面，五旬节到了，门徒都聚集在一处，他们就领受了神所赐的圣灵。好，你要再次的进入到一件事情，因为耶稣之所以看重，即使耶稣活着的时候，耶稣都曾经告诉他们说：我要求父，父就另外赐给你们，叫他。这是我们这礼拜的本周金句哦，你再读一次好吗？预备起，我要求父就另外赐给你们一位保惠师，叫他永远与你们同在。阿们。多久与你们同在？永远。所以再次要经历到这件事，耶稣并不打算要你们有事情的时候祷告一下没有事情的时候就不祷告。耶稣要我们一直祷告，而且一直依靠我们的神，阿们吗？他就好像我再次提醒你，这是我们上礼拜的信息，再次提醒你，就是他好像那个教练一样，在旁边，好像那个踢球的教练、打球的教练、投球的教练，每一分每一秒都在告诉他应该要怎么做，好叫他的这个投球的生涯有一个极大的突破和完全的得胜，阿们吗？有没有教练希望教自己的学生和努力，然后希望教到失败的？有没有？没有。圣灵会不会教到失败？不会。跟你旁边人讲，依靠他就对了。阿们。我们依靠圣灵就怎么样？就对了。这是耶稣的吩咐。你要了解到，耶稣这么在意，一定有原因。因此，你再次看到，我们会看到，我领受圣灵的时候，几件重要的事情，你要开始有期待。第一件事情会有相信的。第二件事情是你的人格，整个人都会。第三件事情是你会得着。第四件事情是你会开始看到，我会有意向，我会知道我应该在怎么样在地上过生活。第五件事情是我会有，而且会有。好，跟你旁边人说一次这5件事。好，再来一次求神祝福你。你要再次透过这5件事情，你要知道，你用这5件事情来看你自己。我是一个认识耶稣许久的人，今天有3个人是可以说这5件事情我还没有经历，不过他们都已经经历了。但是呢，我们其他所有人，只要你受过洗礼，你认识耶稣，你就应该在这几件事情上面更深的来认识我们的神。同意的，请你说，阿们。
好，你要开始有一个见证，就是你因为神，然后你因为圣灵，你会有一个见证，就是相信的见证，好吗？跟你旁边的说，好，因为你能够说我是耶稣，不是你自己说的。第二个会有什么？告诉你旁边的人。好 ，OK， 你要开始期待你的人生也要开始改变。第三件事情是，好，你会得着能力。好，第四件事情跟你旁边的说会怎么样？好，第五件事情是，给你一个机会跟你旁边的人讲，很多人会跟旁边的人讲哦，对，好 ，OK。上礼拜提醒你的，你知道耶稣很看重这件事情，对不对？所以你要开始看到，甚至我鼓励你，你要在每件事情依靠圣灵。即使你是家庭主妇，你在煮饭的时候也请你依靠圣灵；如果你是学生，请你打电动的时候也要。你不要觉得很好玩，圣灵可能会告诉你不要再打了，对不对？他也搞不好带领你破关，然后就不想玩了。好像结论都是不要玩，但是求神祝福你，你就是要依靠圣灵，好吗？在你做的每一件事情上面。甚至你行走在路上，你都要依靠圣灵，让他给你新的恩典和亮光，好吗？好，我们要来看与圣灵同行。今天要再次的求神祝福你，你在这个你旁边的讲，你要与圣灵同行。我们要一起来看到与圣灵同行。我们来看到哥林多前书第15章20节，这段经文说什么呢？22、12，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起，但神的罪恶之人出熟的果子，死既是因一人而来，死人复活也是因一人而来。在亚当里众人都死了，照样在基督里众人也都要复活。阿们。你知道依靠圣灵与圣灵同行何等的重要？今天有人要受洗，对不对？我们今天早上第一场聚会的时候，这个基源的太太就分享你们的见证。他说：“这个今年是我更深的感受到，那个圣灵将隐秘处的珍宝赐给我的一年。”他用一个例子做见证，你们有些人有知道他的例子就是，他说有一天基源在对发票，对，就突然说不对了，都不中，这样子就丢在旁边。他的太太心里面就有一个声音告诉他，钱在发票里，钱在发票里。结果就剩下最后的2天兑奖的期限，他就去把那个发票重新拿出来对一下，有没有钱？有没有钱？有没有钱？有钱，对，有钱才在这边跟你分享嘛，对不对？所以他说特别经历到今年圣灵将隐秘处的珍宝赐给他，让他知道哪边可以看得到神所做的祝福和供应，好吗？那我要求神祝福你，在每一件事情上你都应该经历我们的神，好吗？好，他讲到基督从死里复活，成了睡了之人出熟的果子，所以你知道基督是这个出熟的果子，你要记得死是因为谁而进来的？因为谁？亚当。那么因为一个人进来是个死亡，也因为一个人然后带来复活。这个带来复活的这一个人是耶稣。对旁边人说，带来复活的是耶稣，带来复活的是耶稣。那你要经历到看见一件事，所以你知道，如果因为亚当我们众人都死了，我们就可以因为耶稣，我们众人都要复活。为什么今天要跟你分享这个信息呢？因为今天有3个人要受洗。但是你要记得，已经受洗的人更要经历到这件事。这段经文当然很重要的在提醒我们，在有一天我们要到神的面前，从死里复活，神接我们的那个日子。但是你在地上，你就可以经历到这复活的恩典，对吗？跟你自己说，我要在地上经历复活的恩典。这个事情，我们受洗的时候是与主同。好，同行吗？我们受洗的时候是要与主同死、同埋葬、同复活。我们与耶稣同复活的时候，你就知道我们要怎么样与耶稣同复活。我们常常在受洗上讲这件事情，但我们怎么样来与耶稣同复活？耶稣嘛，就信耶稣有永生嘛，对不对？如果信耶稣是为了永生，那信耶稣就枪毙就好了嘛，对不对？可是不是。你还要活在地上你每天还要过日子，你每天还要打开门，柴米油盐酱醋茶，你每天还要去上班，然后看你不喜欢看到的人，对不对？不会啦，你们都喜欢你们的同事，对不对？阿们，阿们，好，不喜欢也要说阿们啊，说阿们久了就喜欢了。好，但是你不要告诉我，又要回到家里面
不喜欢看到的先生或太太，这不能啊，OK。好，你知道我们要怎么样在地上与耶稣同复活？你知道神给我们这个恩典，这个恩典是什么？15章23节，他说到个人按着自己的次序复活。我们来看到接下来15章24节，说到一件事情，他说到末期到了，基督将一切执政的、掌权的、有能的都。把国交于父神。23节你往上看，